肉的。可以啊，姐。Go！ 耶！那个杰克是哪个队的？跑得很快呀。哦，哎，是麦克他们队的，还挺快的家伙。offside 了，不算。加油加油，没事。啊，你往后。Liam。
拉边，要外的一点，这太危险了。他们怎么站得这么近呢？对呀，他们不轻呀，应该推到那个外面去，推到那条线就没线，差条线。至少这个位置吧。对，这个就直接堵在城门口。这个穿红衣服的娃挺开的。全靠 Riley 一球一球的出啊！远一点点，大脚，大脚，来一脚，快点走！一大脚出去啊！好 ，Go Go， 冲冲，这是干嘛？传！厉害了，这是挺能抢的。好，麦克大。James 上，好，托马上。哎呦 ，James。好，来一口，把它顶住了，好 ，Jack， go， 贴到了，就一点点嘛，压了一点线，算了呗。Good job, guys.
好球，杰森，看一下，继续走。来马上去抢。好球，继续上上。好球，杰森！哟，快！还是不要踢太多了。再来。射门，迈克尔够了。
续。good， 跑。good， 开了，漂亮 ，Michael， 吉他。听了，接身上。走，单刀跑。耶！抬手，你摇着你的体力。可以休息了，好累啊！哎呀！好，走 ，Jason run！ 哎呀 ，good try！ 舅姐，你把那个红色衣服的看住了，舅姐。耶！他这里是 win 呐，不要站在中间抢了 Ryan 的位置，他这个 right win。pass 一下 ，good pass，James pass，Jason left， 快点跑。
James pass to right。right 拿着球之后往右边踢啊，右边人少。嚯，一样吗？等一会儿，等一会儿。Jason follow someone to defense， 找个人跟进就行了。Jason follow one，follow someone。来，开了，过来。Referee sub， 你去踢 left wing。Referee sub， 接一下。这是 good game。你上场的那段时间踢得还不错，你就是位置，就是左右。哇，杰克 good save， 好好传球。而这里的位置 right wing， 老师，杰克 pass to right，pass to Larry。Dribble. Pass to middle. Nice. Good try， 把防守做好啊，不要后悔。Let it go. Focus. Right 往后退。他是在几个 pressure. Go. Larry， 你往后拉一点，对，然后准备第二波防利姆，如果利姆过了詹姆斯，你可以补防。乔治，你的位置，乔治。pass 下 ，pass 给乔治 ，Go， 乔治往前走，速度拉起来。再不要跑过去了，听到没？不能往后丢，往前丢。谁想上场？哪个人想上场？你踢什么位置？ Right mid， 这是 right wing 是吧？是 right wing 吗？是在中间的那一块。他是右边。你先坐着吧，我现在给你发人。 Go
拉起把它过了，对，速度把它过了，再传中 ，good pass， 拿住球，往回，给拿住球给 Ryan。 Good go, good go. Referee stop， 调几下。我们现在领先比较多，我先把这看下去。你刚才那个出过很好啊，就是这个，打到那球的，然后你第二次就不用再下球了，就拿球再给，给抓一下，抓一下，因为你累了，你不能一直冲。 Larry， that's not。拿住球，不要慌，往前带，把它过了 ，Michael。Good pass，go go go，pass 一下 ，right。Michael 往前 pass，nice。冲嘛 ，go。Go go go go， 往 forward go。但是。 Right， 来踢吧。Right， Good defense, James. Good defense. Long, don't give up. Long, defense. 去右后卫，像我跟你说啊，右后卫有点难，肯定不能失位，你知道道理吧？就在后面防守，右边最你一定要在这个 Michael 的后面，3，我不需要你进攻，你拿到球之后就往前传或者往前长传，或者往前踢过一样传，3，但你不要跑到左边去，你这个位置就是说你要学会站住一个位置 ，OK， 就是不要跑到左边去。 然后球在左边你跑过去，然后你要守住那个，你最多就是跑到球的中间那个位置 ，OK， 除非那边一个人都没有，你要过去防守。但是你防守完了之后，你要回到这个位置 ，OK， 就是你要注意 ，right， 就是你要注意学会站住自己的位置 ，understand？ Pass right. Yes. Go, Michael 往前带。Attack, go. Fire attack. Go. 3个球，应该 cross touch 它是，这个很重要。我看这个技术特别有用，对 cross touch。 Referee stop， Referee stop， 做，发挥你跑得快的优势啊！但是跑完了是要回到自己的位置，那不错。对，你就站在 Michael 的后面啊，不要超过 Michael， 然后那左边不要超过 Y，OK？
他是 What are you doing？ 不要动这个架子啊！你是坐着，或者去那个角落里去练球。 So did you find your GoPro? Yeah, this is GoPro. So you found it? Yeah, I found it. I found it. A ver, hola. 接着去cover中间，对，站这里，站这里，对，站这个位置，对。好，回来，回右边，接着回右边，对。good， 好，然后往后退一点，对，look一下，look一下那个James在哪里 ，Michael 在哪里？ Hey, Ryan, did you penalty? Yeah! 球不要输了 ，pass 一下。先生上去。Good defense, referee sub. 他是上 left wing， 接 Taylor。 下场现场。Are you okay? Jason back， 回去防守。往前走。pass， 往左 pass。 这是往麦克方向丢，往前丢，往前丢，让麦克去抢，往前丢，麦克准备冲刺 ，Go， 转身走 ，Do again。麦克转身冲刺。 run pressure run 起来，他是抢到球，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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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yan， 拿着球往回传。拿着2丢吧，小志。接着在中间，在这里，对他们现在都不干了，就你一个人了，对，就这样这里。好，准备往回跑，往回撤，接着先往回撤，接着，对，接着往回撤，对。好，上去抢，找到机会上去抢。下个死好吧，这样打来。Go go go too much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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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aster faster。往前 pass 往前 pass。Go go go run 起来 pressure go 朝着他就走了，速度拉起来，在传中，小机会传中。Everybody stop， 没有下，哦 no no OK 了。Go go go back attack try， 往前跑，之后传中，继续往前带，找个机会传中 ，nice，good job， 继续传中，往回传，往回传，可以往回传，后面都是队友。Pass left James， pass left。Or right, left or right. Okay, good. Yeah, yeah, 上人了，迈过下，迈过。朝着自己的球门带，是不是？然后你就这样子。就不用，就是到一个大中间很烦。对，先生 good job。先生，跟他跑一下，看谁跑得快。run 起来，先生。哦，好快呀他。哎，往左边传，左边传，左边是空的。good pass，good try，good try。先生再跟他跑一下。往前举吧，往前举吧。go go go go， 开了。
他们打球的时候不能站着地上。你就不要再往后退。James, faster! 不错 ，Good defense. That's okay. That's okay. 有一次我丢一个乌龙，是在一个坡上的。有一次我丢了一个乌龙球在一个坡上面。现在往前走，往前走，我们还需要进一个球。第一，我们还需要进一个球 ，Let's go。现在几比几啊？哦，我觉得是你们这还现在往后一点，看着。知道我们现在不能再接球了，在后面把防守做好。哎，接着你要看他们来。到后面来去一点。不是往那去兜，去兜那个点。Back, faster. Back, out of the box. Back. 詹姆斯，开始拿球，我们还需要进一球 ，Let's go。还需要进一球啊 ，Ryan。给我开了，过了他，去兜中间呀，兜掉。不快。我不管，就要到他们家，就要再进。长天，开始往里面走，往里面上，多的，出的，回来，再口进去。这是大的感觉。Ryan， 我们还需要进一个啊！不讲话，你讲话太多了。就跟他们说，还需要进一个，开了。要不你把这说。把自己球拿着。不给。进步的给，不是 saving。哇，你守门实在是太棒了。我觉得你打中场的时候也很棒。真神球。哦，哎，小朋友过来，要拍手，come， 站一排，come， go first， I want to be toxic and say thanks. I'm going to say thanks for giving us the penalty. You guys are happy with the win? Here. Let's go. They gave us a penalty. 去吧。Who is this?
走，去啊，往前走啊 Yours, Ryan. No. Sasha. No, that's not mine. Jason follow。下个。对，大家的球包水壶。